眼泪都要出来了。朋友们，我这个1年1度的鼻炎就这样开始了。今天就带你们看看，在这个特殊的时期，我这个30多种过敏源的鼻炎患者是怎么搞卫生的。顺便呢，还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觉得非常好用的一些家务事儿们。这个掸子吧，就非常适合打扫这种面积特别大的地方。哇塞，瞅瞅北京这土，这刚2天不擦就这样了。掸子是静电的嘛，所以呢，我一般就是用抹布擦之前都用它过一遍，就省得和泥儿。哇哦，这个掸子洗起来也特别方便。你不用给它摘下来，就这样揉搓揉搓，看到吗？就已经很干净了。之前老有朋友担心我们家这些小杂碎们不好清洁，但其实呢还可以，因为这种小的脱羊毛的掸子特别适合掸这种小零碎儿，没事儿就这样不楞不楞。就可以很干净。平时呢，我就是这个 MIK 和 Bondi Wash 轮流着用。它俩都属于那种成分比较安全的，然后呢，也没有什么刺鼻的那种气味儿。J'ai cherché ça et là, je ne l'ai pas trouvé. Dis-moi, où est ma tête? 像我这种鼻炎比较严重的吧，除了灰尘之外，还得尽可能的减少这个过敏源。像沙发、地毯这种都得清理的比较彻底一点。家这俩沙发吧，就都是那种不能拆沙发套的，所以如果想彻底清洁的话，就必须得用它。瞅瞅污水桶这色儿。我跟你们说，像地毯那种东西，平时不觉得脏，洗一回就知道了。哎，你说这里面是不是都是那个过敏源啊？忒可怕了。J'ai cherché ça et là, je ne l'ai pas trouvé. Dis-moi。这个风衣清洁擦，我觉得和那个平板拖把一样，也应该人手一个，因为它弄这种特别窄、特别瘪的缝儿，就特别爽。我的妈呀，这一天累死我了！来干一个，干一个啊！为了咱俩这鼻子，真不容易。